来来看的呢是这个秋天在中国了解政策风向一定要知道的这一个动词双减，主要是动词不是名词，意思就是一个新的风向带动一连串的改变，一连串的开闸改变了整个市场。双减是减什么呢？那么就是减补习，然后减功课负担。而这个双减呢也将大闸呢伸下了严格的网络游戏禁玩令，只允许未成年玩家呢在每个礼拜五六日的晚上八点到九点，那么这三天呢各有一小时打游戏，有点像打打牙祭。那么在刚刚结束的这个周六日里面呢，未成年玩家一到解禁时间全部涌入上线，导致腾讯的王者荣耀伺服器整个瘫痪。另外由于双减雷厉风行，所以有一个直营分校百多家的英语补习班金报负责人卷款两亿失联，高达六万名的学员追不回学费。登录游戏以后呢它会弹出一个窗口，你不能进入游戏。游戏公司乖乖按照大陆官方要求，从九月开学后平日不提供给未成年游玩时间，好不容易等到了周五和六日终于能解禁，结果星期六晚有大批的用户说无法登入游戏。王者荣耀随后向用户致歉，但未有说明伺服器故障的原因。未成年玩家哀鸿一片，由于开放时段限定周末假日的晚上八点到九点，再加上是禁令实施的第一个星期，可能一下子上线人太多，导致腾讯的王者荣耀伺服器瘫痪相关话题还登上微博热搜。腾讯之后更向玩家发道歉信，除了监管网络游戏，要全面落实教育双减的大陆中小学学生假日不能再补习，空闲下来的时间都做了些什么？这个地方太低了，这个人撑不上去。对，脚用力。公园、运动中心成了家长安排孩子周末假日的好去处。既然不能补习，就来好好锻炼身体，做运动。现在的话，双减之后有很多时间到这边来了。今天就出来，稍微玩一玩，然后就是放松放松，出来多运动运动。像以前呢？像以前一般也会就少一点运动啊，一般都是写作业或者上网课。就在要求学业减负的同时，大陆另项政策推广全民运动，因此和体育相关的才艺类补习班就成了最受欢迎的类别。今年这个双减政策过后呢，那绝大多数家长还是对体育运动更加有一个认知。那我们今年开学周呢，学员的这个约课率啊上浮的大概数据吧，20%左右。学泰拳、打撞球，各式各样的才艺班取代学科类补习班，家长也从要求分数中被释放。其实担心还是多少有一点，但是呢，我相信就是整个学校的教育也在调整啊，然后我们自己作为家长啊，也要更合理的规划孩子的课余生活。就连过去相当受欢迎大陆公办的青年娱乐场所少年宫也迎合政策改变，像是杭州的少年宫英语类、写作类和思维类课程一律停办，新课表全都是才艺课，能学茶道、学沙画。市面上一节课收费人民币200到300元，在少年宫人民币1000元可以上满一学期14堂课。像我家的孩子比较喜欢戏剧表演类的，那么他在周末的时候就有更多的时间去参与他感兴趣的一些活动。开发智慧教辅设备的厂商也跟着双减推出符合市场的产品，带有镜头的数位临摹台，可以追踪笔尖移动位置，联动投影荧幕，书法课时学生能清楚看懂示范。还有这个数位音乐教学设备，内建中小学音乐教材，就算偏远地区学校请不到音乐老师也能上音乐课。因为这个课后的几个小时的话呢，更多的时候是融入一些德育的教育，所以呢近期有很多的这种学校集团校就打电话过来咨询。在学校现在双减政策，尤其是这课后3点半，学校不允许教新课，那么学校可以利用这个时间来给学生们提一些综合素养的东西。
有人从双减中找到商机，但传统补习班转型不够快的，自然成了政策底下牺牲品。在大陆西南各省知名的英语补习班艾贝斯公司负责人捐款人民币两亿失联。28号我记得是，当天要复课也没复成。那天来的有好多的家长，人家是刚交了费，都交了将近20000块钱。我欠我3000吧，六月份800多，830。艾贝斯负责人捐款消失，不仅100多家直营分校员工领不到薪水，还有5万到6万名学员学费追不回来。大陆开学才满一周，政策落地的成效一一显现。TVBS 新闻综合报道。